他是全网最有心机的田园犬。江湖人送狗界甄嬛，凭借一己之力，不光成功上位一只藏獒，还把敖王迷得神魂颠倒，连原配都不想要了。深知母凭子贵的他，还为敖王产下了一窝私生子。三者的爱恨情仇还要从20年年底说起。接下来先介绍一下出场的主角，福社是风暴家族的第2代敖王，锦鲤则是敖王福社的正宫娘娘，以及当做肉狗卖掉被救下来的奶妈小黑。故事的开局原本是这样的：福社和锦鲤从小青梅竹马，指腹为婚。婚后福社对锦鲤也是呵护备至，处处忍让，所以很快就有了属于他们的爱情结晶。但是生产过后，锦鲤就出现了低血钙的症状，所以需要输液治疗，从而不能继续哺乳。也就是这个时候，刚做完月子的小黑当做肉狗准备卖掉时，被铲屎官买了回来，担起了照顾小敖宝的职责。后来奶妈小黑任务完成后，就被铲屎官散养在了院子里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小黑的上位之路正式开启。犬舍的藏獒为了避免打斗，平时都是单个笼养，不过每天都会让他们出来放风。小黑为了在獒群中立足，不惜出卖色相，整天和辐射勾搭在一起。铲屎官当时也没想到他们之间会发生什么，毕竟身高体型完全不对等。21年7月底，让铲屎官始料不及的事情发生了，奶妈小黑迅速产下了一窝崽崽。最重要的是，居然还不知道负心汉到底是谁，这也成为了铲屎官养獒以来第一次乌龙事件。出现这种让犬舍蒙羞的事情，铲屎官决定一查到底，于是采用排除的方法寻找嫌疑狗。因为辐射在院子活动时间最长，最终确定这窝小狗的亲生父亲就是敖王辐射。本以为故事迎来了大结局，哪曾想年度大戏才刚刚开始。3个月后，小奶狗慢慢长大，铲屎官经过脸型对比之后发现，确切的肯定小狗就是辐射的。小黑眼看着东窗马上事发，于是也不再相瞒，决定让孩子们父子相认，拖家带口的开始了一场大型认亲仪式。自此以后，敖王辐射像是被施了魔法一样，不光抛弃了明媒正娶的锦鲤，整日更是和小黑没羞没臊的厮混，就连生的孩子都是区别对待。辐射看到他和锦鲤生的孩子时，可谓是各种嫌弃，而对待私生子的态度却截然相反，不光一见如故，而且宠爱有加，无微不至，甚至都不想让自己的老父亲接近小狗。然而小黑的手段还远不止于此，带着孩子回去认亲之后，小黑还不忘找正宫锦鲤姐姐和解，和平相处的方案一经拖出，正宫锦鲤上来就是一顿输出，吓得小黑仓皇逃窜。做过原配的思想工作后，小黑把不领情的事实告诉了敖王辐射，从而更加激发了辐射的保护欲。看到这里，我突然回想起了小黑初次见辐射的样子，从水火不容演变成我跑你追，欲拒还迎的爱情也可以这么精彩。看着暧昧撩拨的节奏，牛骨露咖啡把握的刚刚好。果然，优秀的猎手往往都是以猎物的姿态出现的。不得不说，我觉得小黑就是玛丽苏小说的女主，貌不惊人，没有背景，就是被男主爱得死去活来。然而家世好、颜值高的正派女友却多被冷落。虽然小黑横刀夺爱的方式不值得提倡，但是从一个即将被当作肉狗卖掉，一步步成为敖王宠妾的进阶之路，突然感觉很励志。各位看官们，你们觉得呢？